亚马孙为何会被称为人类的禁区？当你踏入亚马逊雨林后，你将会发现河流有将近10米长的绿森蚺，一旦被它给拖进池塘，将没有生存机会。当你进入更加茂密的丛林，你会被湿热窒息的环境瞬间吞噬方向感，加上各种毒蛇和昆虫，能分分钟让人命丧于此。这让想来探索亚马孙的人不是中途放弃，就是永远留在了亚马孙。这让人类对亚马孙探索还不到30%，而这群探索家刚进入美洲豹的领地，便被美洲豹给盯上。美洲豹可是亚马孙顶级猎手，它的咬合力可是比雄狮还强。好在美洲豹的目标是水中的鳄鱼，倒霉的鳄鱼还没反应过来，便已落入虎口。美洲豹仅用几秒钟的时间便咬穿了鳄鱼脑袋，这让鳄鱼当场嗝屁了。